小黎。Hello， 我是坤坤。今天呢，我们两个为大家带来了非常梦幻、非常少女的玩具啊！梦幻？你刚才跟我说的是梦幻，为什么现在变成少女了呀？既梦幻又少女的玩具吗？是这种吗？啊，好恶心！不行不行不行，我感觉被你骗了。我们今天要玩的就是，噔噔，什么呀？芭比的超大口红化妆箱。来看一下。这个口红有点过分了吧，大大？这是要涂哪里？这涂一辈子都涂不完。但是好像这个是个假的。对，这个不是真的。哇哇，真的可以打开？打开呀、啊！哦，里面但是没有。是放。啊，我大概知道了，这个应该是放笔这些东西的吧？啊，是一个。对吧？对，工具盒是吗？啊，那这些。哇，好聪明啊！我真的没想到可以放笔，这些工具笔。然后这个前面应该是放这个的，对不对？一，果然还是你比较少女。哇，这个也太棒了！然后这个口红形状的这个收纳盒，这上面还有一个镜子，就是可以看着这个镜子，然后把这个抽出来，然后画嘴巴呀，画眼影，很方便啊，超方便，然后就把它盖起来。上面呢，大家就可以看到是工具盒了嘛，有各种各样的工具小刷子。然后呢，第一个抽屉打开的话是，咚咚咚，刚刚放进去的小镜子。非常可爱。我有个想法哎。就是我虽然没有用过，但是我觉得这个是不是应该可以放在这个里面？是可以的，对吧？对。是这样吗？哇。你虽然没用过，但是我觉得你也有看到这边有口是吧？你很擅长。低调低调啊，不要把我的前世找出来了啊。前半生你肯定是一个貌美如花的女子。好，然后那刚刚坤坤已经拿出来一个小抽屉的眼影跟就是一套嘛，这边这一个呢，你猜是用作什么的？竖的这一个，这种颜色应该是涂在腮上哦。没错，腮红、啊、果然是、哦、然后这两个呢，亮亮的，亮亮的应该都涂在眼睛上面吧？错，这两个呢是口红，唇蜜，这两个是唇蜜，然后这四个呢才是眼影，眼影的部分，然后它这四个是搭配的嘛，然后呢，除了这刚刚这一个的话，其他的就是色彩不一样了，哇，然后都是一样的，你看，哇，颜色好多哎，对，这边有四种，这是紫色系的眼影，然后腮红也会稍微深一点。然后口红也是这样的，这个颜色的系列是要涂精灵吗？好亮啊颜色。我就要告诉大家，今天我为什么要叫坤坤来呢、嗯、就是我们要给男生化妆了，用芭比化妆盒、大家是不是怎么样非常期待，对不对？不过呢，坤坤你也可以报仇。哼，这一点我早就想好，你不让报仇我也会报仇的。那先我来给坤坤画吧。好，我来个蓝色的吧，因为我很喜欢蓝色。好，蓝精灵霜、好了，既然我们的坤坤呢选择了这个海洋色系、然后呢，但是因为这个里面没有打底的，所以我又拿到这个有大地色的来给你打底。先做一个铺垫对吧？对，因为我是正儿八经的要给你化妆，不会恶搞你的。好，大家可以看我们现在用这个颜色，我们来做一个打底，有没有很像？有。在这个部分我们把它涂上。我一般都只给自己化过妆，还没有给别人化过妆。哇，好。你也是我的第一个小白鼠。你就把我当做坤坤妈妈就行了。好。这一边我们也要打底。现在打底的话没有任何颜色。
好了，底已经打好了。打底的原因就是要让这个轮廓看起来更深一点。哦，是吗？现在我像眼睛的轮廓像美国人吗？现在不像。站一点这个 你不会在搞事情啊。好，嗯，涂一点亮亮的。哇哇，我蛮有效果的。是吗？对，真的有亮亮的效果。哇，很美。另外这一边目前我觉得很满意的作品好了。嗯，这边呢已经亮晶晶的眼影部分已经画好了，最后就是重点哦，眼睛部分的重点就是我要上这个蓝色的，就我选择的这个色系，对吧？对 ，point 的部分，海洋色系。嗯、那我先试一下浅蓝色，好，不会太过分。嗯，哇，这个颜色确实有点，一上就有点不可收拾哎。嗯，连接不上。我要用手，对。我已经想好给你画什么。我会尽我自己最大的所能给你画成最好看的。我才不信。哇、哦、好了，我现在眼妆已经画完了，我觉得嗯，感觉有点你很奇怪、海洋王子一撇蓝，一撇蓝。海洋王子不是海带吗？谁说的？好，现在呢、要涂腮红的部分咯、嗯、好，这个蓝色系的腮红。哇，不错哎，我觉得这个腮红还蛮满意的。哦，我觉得这个腮红好到位哦，就是你笑的时候正好这两边是红红的，嗯，腮红很好，很棒，我很满意。最后我们要涂唇蜜了，最后一步了。我有说好抿一下，好了，怎么样？大家觉得可爱吗？噔噔噔。马上要到第二个环节，就是坤坤的第一次化妆教程。我的化妆对象就是小林，那你选择一下吧。好，我来选。哦，我选这个紫色的好了吧？你还可以选一个。啊，因为我刚才有一瞬间的想法，你给我画的一个是海洋之王，嗯，那我就给你画一个森林之王。那现在你就开始给我画吧。嗯、好了，相信我，相信我。那么相信是先画眼睛，对不对？刚才对，先画眼睛。刚才我们的小林老师教我们第一步要画眼影，对不对？今天呢美妆博主坤坤妈妈就给大家带来一个紫色打底绿色铺上的一个眼影教程。真的，我觉得我今天可能给你画完以后我可能要火。行，这只是个打底啊，那绿色我们要狂抹了啊。哇，这个上色是我想要那种效果哎。你相信我，绝对很好看。你不要忘了我是学美术的。眉毛不用画，谢谢。没有画眉毛。有，马上啊，马上。有什么有？一副这个美妆博主的巨作就即将形成了。那你不用画吧，谢谢。然后现在我们要画一个，我们现在要画那个叫腮红，腮红，对，腮红，腮红，对，对，保持微笑，哎，很好。我感觉我涂的涂猛了的感觉。有点涂猛的感觉。好，最后一步画唇蜜，唇蜜 OK， 感觉像果酱哎。嗯，对吧。嗯，来，好了，那我的妆也画完了，对不对？大觉得坤坤的手艺怎么样呢？我觉得我还可以，其实还是。我说大家好了，那现在呢就是我们要互相公开妆容的时候了。三二一，准备好了吗，坤坤？嗯，准备好了。我们的海洋王子妆容。啊！我感觉我这样猛的一看，因为镜子特别小，你知道吗？我就觉得我特别像一条那种水里面的特别渺小的鱼，你知道吗？来，一二三，噔噔。
是吗？什么？我觉得很可爱，像一种小精灵那种感觉。因为我的创作灵感是什么？因为你的眼睛大。那好了，今天呢，我们就一起玩了这个非常好玩的芭比口红化妆箱的玩具，怎么样？大家看起来有趣吗？如果觉得有意思的话，一定要记得给我们订阅哦。好了，那下个节目再见吧，拜拜。